欢迎收看大年初五的十点不一样。您好，我是钱丽如。讲到新的一年，战争到底何时能落幕呢？我们先来看以色列最新释出一份有关于哈马斯领袖辛瓦的影片。这时间是去年的10月10号，也就是哈马斯大屠杀的3天过后，辛瓦和他带着妻子跟儿女逃跑，前往安全设施避难。目前他依旧是生死未卜。而以色列加码指控联合国机构说，他们在这个地道的部分呢设有哈马斯隧道，但对此联合国回应说他们完全不知情。以色列国防军第646旅继续在加萨南部甘尤尼斯挺进包围，在大型推土机开道之后，以军又能往前迈进，希望铲除剩下的哈马斯。正如先前以色列国防部长所言，甘尤尼斯的作战不会太快落幕。除了有太多的建筑有待搜索，最重要的还有哈马斯领导人辛瓦人下落不明。不过以军说有新突破，因为找到辛瓦的逃命影像。This video is one of many that we have obtained since October 7th. While the people of Gaza are suffering above ground,Sinwar is hiding in tunnels underground underneath them, running like the coward that he is. 以军掌握的这段监视器影片显示，辛瓦是在兄弟带路下带着妻小走过地道。画面最后，这位穿短袖拿行李的据称就是辛瓦本尊。And the IDF then released a second video, which they say show Israeli forces in a section of the tunnels where they believe Sinwar was hiding. 此外，以军也发现辛瓦另一个藏匿过的住所里头，除了配有厕所、厨房，还放有写着联合国难民组织的救济物资。ארגון שאמור לסייע פה לאזרחים תמשיך פה במסדרון הראשי חדר הבא החלל שבו המאבטחים שלו של יחי סינואר שמרו עליו转个弯，甚至有辛瓦保安的专门空间，摆放各种的武器弹药，以及一个塞满现金的保险箱。显示辛瓦和家人亲戚真的是匆匆逃命，毕竟以军火力强大，若碰上恐怕非死即伤。接连爆炸声和连环枪响，以色列公布更多在拉法救援人质的惊险镜头。以军特种部队就是在这种情况下进到建筑当中，影片最后还能看到获救人质展露笑颜和以军交谈。Seemingly endless chaos in this field hospital in Rafah. Doctors, volunteers, crammed into this small tent. 同一时间，拉法民众生活越来越苦。随着以军加强对这里的空袭，民众担忧又要再次逃难。We're tired of fleeing from one city to another. We're so tired. I just hope the world will stand with us. Will have mercy on us. All we see is death, shelling, destruction, and starvation.当地还有年轻的男子每天沿着拉法与埃及的边界行走，只求能逃往国外。احنا كل يوم بنمشي تقريبا ما يقرب اكثر من كيلومتر على الحدود المصريه عشان نتواصل مع اهلنا اللي في الخارج اولاد عمي وغيرهم بنحاول نتصل عليهم عن طريق الشبكات المصريه والشرائح المصريه 却连手机的讯号都不一定收得到，所有人只能继续坐困这座露天牢笼，没有安全栖身之所。 Again, Israel is adamant that it has to go into Rafah, that it has no choice but to go into Rafah, not just because there are more hostages there, but also because that is where it believes the four Hamas battalions are, the last bastion of Hamas, as Israel is describing it, is based. And if it 分析认为，以色列对于进攻拉法恐怕心意已决，若真的进攻，也很难不波及小老百姓。The problem that Israel faces, and they know it very well, is that the
Hamas forces are basically interspersed among the civilian population, for one. For the other part, they are also, in essence, sharing the same living spaces and working spaces as the civilian population to a large extent. 平民还是无情战火下的最大牺牲品。这几天，包含联合国秘书长古特瑞斯，还有美国总统拜登都苦劝以色列不要进攻拉法。哈马斯则警告，若以色列还是坚持这么做，那么后续的人质谈判也将直接喊卡，化为乌有。有新闻综合报道。好，另外乌俄战争呢届满两周年前夕，乌克兰的空防再度面临了重大挑战，因为俄罗斯在上个星期呢首度动用了极音速耗时飞弹来攻击基辅。这款飞弹的射程可以达到1000公里，飞行速度呢是音速的9倍，因此可以大幅的缩短防空反应时间。在西方军事援助捉襟见肘的情况下，恐怕成为乌克兰未来的重大威胁。雪地里奋战杀敌，乌克兰公布亚速营第12特种部队前线作战画面，只见士兵们在雪地森林里兵分三路包抄俄军，步枪、火箭弹、手榴弹轮番轰炸，步步进逼俄军藏身的壕沟。经历一番苦战后，尽管有伤兵，还是取得了胜利，但就担心这样的捷报只是昙花一现，因为乌克兰又一关键阵地可能沦陷。Avdiivka, to the northwest of Donetsk City, is the scene of some of the heaviest fighting. Russian forces are said to be in control of a key railway line. 尽管乌克兰军事高层换血，换上了新任的武装部队总司令斯尔斯基，但是专家认为这可能只是白忙一场无主战局。I don't think that he has any necessarily new innovative approaches. 前线缺兵缺武器，将帅难为。而且对乌克兰来说，更糟的是，俄罗斯还出动了锆石极音速飞弹，这是乌俄战事近两年来首见。摆满整个桌面都是飞弹残骸，乌克兰的军事专家小心翼翼地研究，因为这可能会让战况更加艰辛。замка и поворотного механизма нема. Тобто він характерний. Характерний. Оцей замок і поворотний механізм, він індивідуальний для цієї ракети. 俄罗斯在三年前成功试射了锆石飞弹，宣称最大飞行速度可以达到8到9马赫，也就是超音速9倍，射程可以达到1000公里以上。而这种杀伤力强大的超强武器却落在了乌克兰境内。乌克兰证实，在2月7号基辅市郊区发现的弹头残骸就是锆石飞弹，推测是从俄战克里米亚区发射，弹头重达上百公斤。Судячи з наявного маркування, можемо сказати, що 43-й тиждень 23-го року. 俄罗斯出动了锆石，就代表乌克兰的防空系统几乎完全挡不了。欧美军援要是再不来，乌克兰就只能一路挨打苦战。好险，此时美国终于有好消息。Today, we make Vladimir Putin regret the day he questioned America's resolve, and we make clear to others like China's President Xi not to test our determination.拖了好几个月，美国参议院终于通过援助乌克兰、以色列以及台湾的$950亿法案，这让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是忍不住报喜。Світ, який чекає, що американське лідерство і надалі буде твердим і допомагатиме захищати життя і берегти свободу. 泽伦斯基虽然表达感谢，但还不能完全放心，因为这只是参议院表决通过，共和党把持的众议院放话会直接封。美国援助在战争两周年前夕卡关，乌克兰民众是反应两极。Зброї не треба дивитись кудись, треба робити самим. Якщо ми будемо завжди дивитись і просити когось щось нам допомогти, то ми
просто потрапляємо в залежність. 有人认为乌克兰政府在过去两年没有加大武器国造是最大失策，变成对西方过度依赖。They need 1 million to 1.2 million, so 700,000 is at the moment. 德国最大军火商莱茵金属新的军工厂动土，特别请到德国总理肖兹来主持，但是执行长坦言做不到乌克兰需要的量。偏偏在此时，美国前总统川普的一番话还让火差点烧到北约。I would not protect you. In fact, I would encourage them to do whatever the hell they want. You got to pay. 川普放话，他会鼓吹俄罗斯去攻击没有依约缴费的北约成员国，结果就是让北约忙着灭火。NATO is of essence for the United States. We stick to it. Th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sticks to it, and I'm sure the American people will do so.川普这话似乎也让其他国家危机意识大增，波罗的海三小国就决定要共同防卫与俄罗斯及白俄的边界，打造联手抗俄的小国联盟。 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当然救灾也是跟时间赛跑，尤其每年的一到四月是台湾的山火好发期，黑鹰直升机也得参与救灾任务。去年呢，总共出动了75架次，因为他们呢必须要载着水带在山谷当中维持90里以下的空速来平稳的飞行。两大任务包括了取水跟打火，在每一季都要进行训练考核，也让空中灭火变成了重点训练项目。透过我们的镜头带您实际执行。飞行员打开电门，空勤黑鹰机组待命起飞。台北破区空勤拐动两阿法七可以起飞，目的地是福寿山实习的训练，高度是8000尺。航向、目标、任务确定。火红色的 UH-60M 飞越大台中，前进山的彼端。冷气团来袭这一天，还好高空能见度一望无际。其实根据任务数据统计，每年一月到四月就进入到了所谓的山火号发期，原因是祭祖等等的山区活动变得频繁，所以例行训练不时磨练任务操作以及培养机组员的默契，就是为了突发事件做准备。谁说远水救不了近火？林业自然保育署人员六人合力安装水带，不过即便扣环吊索都稳固，黑鹰机腹拎着一包行囊在山谷中飞行，仍有着重重困难和风险。你要时时刻刻知道说，哦，我底下有个东西。那因为水带距离我们机腹是25尺，所以变成说你在进场的时候，你就不能像我们平常，哦，比如说落到10尺，就是水带是有水的话，这样子水带的状态，它会整个水带，飞机会被水带往下拉。在飞行的时候，就是要保持90里以下的飞行的空速，哎，然后飞机。尽量保持平稳。每季一次空中灭火常年训练正式展开，外观色彩缤纷的取水池是鲜明的标示，也是灾况印记。茂翠郡山其实在近几年来已经发生过2次较大的森林火灾，考量那边是好发区啊，森林火灾的好发区，所以说他在环山部落青叶农场那边啊，辟建了一个就是类似一个防灾的一个水池。如果说我们没有这个消防水池的话，我们会在德基水库取水，等于说我们要下降将近1500尺以上，再从1500尺德基水库的水面再爬升，爬到我们山林。在这个整个过程，飞机如果有机件任何的故障的话，都是一个相当大的风险。从空中伸手舀水，目标装水2吨，大约8分满。悬停这段期间，要抵抗外在的风速，也要保持操作稳定。后者就算是身经百战的正驾驶，也需要维持手感。你看你刚刚取水的时候又换杆。我跟你讲，不要换杆，因为发现整个飞机突然变稳定。等一下，习惯要改哦。我一直都提醒我自己。但我刚刚在修正的时候都是
到顶点就停住了，你要去练习。如果你有晃杆的状况发生的话，那飞机它会持续的去反映出你这个我们手部的动作，它会持续的对飞机做出反应，攻击直升机它可能需要比较大的动作来做操作，那相对于这个我们执行救援救灾或者是一些运补的任务，它更讲究的就是我们这个细腻的程度。陆军的黑鹰直升机进入目标区，枪口对准的是敌人，而空勤的黑鹰则要击垮不知何时会窜烧的燎原火苗。水弹如果打偏，灭火的进度势必得延长。反复训练是为了降低风险和增加成功率，因为真实的任务，不论是救人或待救者，都未必能有第二次机会。空勤总队五大任务：救灾、救难、救护、观测、侦巡，还有运输。以2023年的出勤状况来看，火灾抢救75架次，已超过10%。而国旅兴起，使得海上和山难搜救，形同一年365天，每天至少出动一次。运输去年的大事迹，莫过于小犬风灾抢救蓝屿孤岛。我特别也这个搭乘空勤总队的黑鹰直升机到蓝屿去看灾好几趟，看到我们的飞行员其实非常的辛苦，除了这个要盯紧相关的一个仪表数据之外，还要观察这个窗外的所有的一切的状况。其实那个气象气候都是变化多端，那所以不管是山难或者是说我们台风的一个救援，我们空勤总队的同仁其实都是冒着生命危险这个展开救援的一个行动。出勤同机一命，险中求的不是富贵，而是保卫自然环境和民众生命安全。 TVB 的新闻，董佑俊、叶玉甫台中报道。随着科技的进步，逐渐打破了虚实的界限，全球的头戴装置呢，预估今年的销售量除了达到了920万，在今年的话预估呢更是可以突破1270万台。去年苹果推出的 Vision Pro 更是把头戴装置推升到了新的境界。而其实台湾在混合实境的技术上面呢，效能甚至优于市场的4到5倍，更是让国际大厂都看不见车尾灯。出发开始，头戴装置手指在空气中比划。好，那我们现在看这边，映入眼帘是一片浩瀚星空。你从天窗外面不同的角度看，你可以看到不同的表演。一抬头就像置身驾驶舱内，然后你现在把星球丢出去，伸出手碰触飘在半空的陨石，手一捏再放开，陨石被我丢了出去。眼前画面和所处环境互相结合，让人分不清到底是现实还是虚构。我们希望通过我们的技术去打开你对未来的想象力。先来比较 AR、VR、MR 有何不同。扩增实境是把虚拟物件增添在真实环境中，宝可梦游戏就是 AR 应用。VR 是虚拟实境，使用者戴上眼镜，完全抽离实体环境，进到虚拟空间中。MR 是混合实境，真实环境和虚拟世界混合，透过头戴式装置，用手和虚拟物件互动。真实的环境这边是一个厨房，戴上虚拟眼镜之后，我把对外太空的想象搬到这个厨房，甚至可以跟星球互动，这就是 MR 混合实境的功能。画面的临场感还有真实性需要靠技术的突破，才能让人有深入其境的感受。 MR 技术以电脑视觉、图形处理、云端运算为基础，加上体感侦测及 3D 建模，虚实整合的感受更强烈。我们的运算能力其实优于现在市场上大概有4-5倍以上的效能，有这样的运算能力才能够把 IP 的内容或者是它的呈现方式完整的呈现给体验者。过去曾有迪士尼、好莱坞的动画特效经验，岩武雄回国打造自己的台湾团队，目标是打造准确空间定位、更好的影像品质、运算效能顺畅的 MR 软体技术。你可以想象我们在做 MR 的体验的时候，如果今天它的空间定位不稳定，其实你可能会造成你的晕眩，或者是你会很容易虚实，你很明显就看出它的差异性。对，那所以首要一定是要让它定位非常的稳定，
非常精准，那你才能够投入在这个内容里面。2022年全球 VR 头戴式装置出货量850万台，比2021年的1090万台低了 22%。2023数字估计回升到920万台。苹果在此时推出头戴装置 Vision Pro， 打响空间运算第一枪。之前其实像微软或者 Epson 都相对提出，那我觉得大家就在市面上不断去找出自己的定位，因为 Apple 它毕竟可以去结合它的自己的生态系，而且 Apple 它其实在视觉上其实就处理的比较更贴近生活化。苹果推 Vision Pro 有望刺激头戴产品市场需求，2024年出货量估计达1270万台，年增 38.7%， 预估2026年将突破2000万台。硬体百家争鸣，台湾业者则有软体优势，未来还能应用在不同场域。第一个当然就是教育，它可以让教育变得更灵活，而且变得很有趣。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娱乐，最重要的是我们认为生活。我们其实未来想要做的是虚拟陪伴，对，我们想要透过 MR 的技术加上 AI 的导入，那让虚拟的人物会变得有生命力。无论是在教育啊、工业或者是医疗体系，医疗它毕竟有门槛，所以它的技术需要缜密的去做开发。包括游戏开发商、动漫集团、娱乐媒体巨头都将携手合作， MR 技术也将掀起教育革命。过去都是从 2D 开始，也就是说从服装把它平面化以后再做成立体化， MR 它可以增加你在学习上面的一种新的视野，包括这个数位工具可以让你看到你过去看不到的细节。那除了这个以外，还有另外一个地方是在于说很多成本会减少，因为你过去可能要做好一件衣服你要打十次样，可是现在你可以透过 MR 的这个技术的话，你可以在数位的视觉化当中去做修正。当主流科技业者都抢着在虚拟世界占地为王，等于宣告 MR 时代的到来，让想象被看见将在你我生活中真实上演。 TVBS 新闻陈友祥、王浩宇台北采访报道。所以智慧时代的来临， AI 可以做非常多事情，除了帮忙想文案啦，现在还有全自动化的 AI 窗帘，只要透过 App 就能够远端遥控，当然对儿童跟长辈也更加的安全，而且还能够定期的来做开关。更厉害的是呢， AI 的这个窗帘还能兼顾环境永续，把太阳能板安装在上面就能直接运用再生能源。对，它在执行的时候，窗帘升降不用亲力亲为，若只有这样还不够看，自动窗帘可以透过 App 远端操控几点开几点关。我们不在家，或者是可能下午西晒的时候，阳光正炎热的时候，我们可以把窗帘放下来，其实也是一个节能的表现。它也是一个可以当一个闹钟来使用，因为其实有些人他早上可能爬不起来，那可能是因为房间的光线太暗。那我们可以透过 APP 的设定，那其实我可以设定早上六点自动把我们的窗帘打开，那房间就是非常的明亮。自动化省去了不少人力，像我手机拿在手上，只要按下一个按键，不管在家里的任何角落都可以控制窗帘是要打开或是关起来，这也成为智慧家庭生活的一部分。自动窗帘需要电力，使用电池会污染环境，业者用充电棒减少废弃物产生。一般很多市售的它其实不是用锂电充电，它都是装电池，干电池。那其实这样子的话，一年又以我们一般家庭来使用，它一年可能要丢掉超过300颗的干电池，那其实对环境其实也是个负担。窗帘也可以很永续，把太阳能板装在上面，面向户外，电动窗帘就能直接吃再生能源电力。它可以边使用边充电，因为它是太阳能，然后又搭配锂电池，所以其实它的续航力非常久。对，而且我们在操作它，你可能在操作起来可能连一年都不需要去充电。其实在台湾来讲，电动窗帘是越来越普及的东西。那它为什么普及？其实像家里有行动不便老年人或者是儿童，因为其实它电动窗帘它是没有任何拉伸，而且它操作简易，其实对儿童安全跟行动不便来操作其实是简易的。智慧化时代基本上就是电脑动得比人脑快，除了生活，科技还能解决工作痛点。这个也是我们这次的新品。打开直播介绍穿搭，创业两年的张瑜珍原本从事业务电商相关工作。大家在职场上面啊，就是都很认真工作，但是可能没有这么多心思去想穿搭。
过去是上班族，开服饰店的起心动念是想教更多的 OL 如何穿得有风格、有品味。换上不同的服装经营服饰店，除了选货进货，还要拍摄行路、开直播互动、构思行销文案，所有事几乎一手包办，恨不得一天有48小时。生成式 AI 的出现减轻他1/3工作量，将店家的商品截图，然后把图片丢进去之后，AI 就会依照这一张图片的颜色、衣服跟材质来做分析。一张图贴上 ChatGPT， AI 助理马上分析图片里衣服的质料、颜色、款式，再根据特色帮这套衣服命名。那品牌的在行销部分的话，可以透过中文的指令，比如说像我们刚展示的，提供它图片之后，让 AI 来帮助行销人员来命名，或是产生社群文案。那这个社群文案的话，它格式可能可以设定成是一致的，所以当你的品牌在社群上的内容，像是文章，然后脸书、IG 等不同的图文都需要文案的时候，其实就用 AI 助理就可以去做到。消费者网购服饰通常以图片为导向，但品项的文字名称有画龙点睛的效果，能凸显产品意境。别以为帮衣服命名不花时间，一件衣服想一个名字，100件就要想100个，想破头。名字也不能说你自己想怎样取就怎样取，有时候你可能还会去想说，哎，可能消费者他在就是看这个东西的时候，他可能会怎么搜寻这个关键字。假如说像以前我可能取一个名字可能要5到10分钟不等，你可能还要想，你可能还要去看一下别人怎么取。自从通过刚刚讲的那个方式之后，大概不到1分钟的时间就可以完成。于是原本耗脑又耗时的工作就能拿来处理更有效益的事。你会多一些时间可以 AI 去拍一些素材或者做像，其实也是透过 AI 可以去做一些短影的企划啦。多出来时间我可以去做一些短影。科技反映人们当前需求，智慧生活、智慧工作是未来趋势，也是现在进行式。 TVBS 新闻陈宏翔、王慧台北采访报道。而讲到新的趋势，我们也来看到的是宜兰三星乡的银柳，有银两的寓意，所以是过年必备的花卉之一。不过近年来呢，受到了人口外移、老化的影响，产量大幅的减少。为了开拓更多的市场，除了提高品种品质，也跟宜兰大学合作研发像是面膜、保养品来提高经济价值。从高空俯瞰，农地点缀上红色红点，树枝结着浑圆饱满的花苞。过年前正值银柳的收成季节，花农们忙着采收。这过年才会有收成啊，它一年种植只有一次而已。它有含义的就是银两，所以过年现在每个人家家户户都会采银柳这个东西。台湾银柳主要的产地呢，就在三星乡，可以看到呢，现在正值收成的季节，而收成呢跟加工都需要大量的人力。不过近年来呢，因为受到人口外移还有人口老化的影响，而导致整个银柳产量是大幅减少。过去全盛时期，三星乡的银柳种植面积可以达到130公顷，不过在人力不足、气候影响之下，现在已经剩下不到30公顷。采收下来的银柳还要经过修剪、裁切长度，最费工的还要把叶子摘除，还要分级包装出货，这些都需要人力来处理。银柳不止外销，更是春节的重要花卉，过年前常常需要招募大量的员工。人手不够，产量也很少了，年轻人也不做了，这太辛苦了。你过年后就要开始种了，种到过年前，要一年的时间。重点就是这个太累了啦，所以年轻人其实也都坐不住，就相对的我们也都请不到人。那年纪大的他也没办法做了，因为这也都是需要搬啊，就是也是算很，就是多的话也是都会很重啊。那加上就是说，如果说要做整理的话，他们就是要都要有点像蹲着这样子，他们也是都是腰力啊，也都是没办法这样。种植银柳23年的花农感叹，农村人口外移、劳力短缺的困境，再加上中国大陆也投入银柳的栽种，用低廉的价格抢占市场，让台湾三星的银柳面临危机。我们目前的部分就是品质为优势，价格我们可能没办法比得过人家，人家可能面积比较广泛，所以他们可能就是用低价倾销的方式来达到你没有市场。但是这几年当中，我们有把品质做上来了，
然后改良场也开发了新的品种，那它的花瓣花苞比以前上海种的那种更饱满更亮色。台湾银柳有将近80%到90%都是外销，不只要替三星银柳注入年轻心血，更要开辟出新的行销跟商品来提高竞争力。啊，这个就是外销品，外销一般都是使用分叉的，这样打开来的。好，大部分分叉都被我们出口去了，换外币回来补台湾了。打出银柳的高品质，打开外销出路。在国内，银柳的应用也要有新的策略，开发出一系列的文创商品，更找来宜兰大学合作，研发出更高价值的保养品。将银柳的树枝花苞剪裁后放入量杯，再倒入溶剂，接着用超音波萃取取出美容成分。那国外的文献有一些成分呢，我们就去查了一下，这些成分呢有机会可以往这个生技医药这边来走，可能有一些美白的功能，有一些抗氧化的功能，还有一些可能会有一些抗菌的功能或是抗发炎功能。那后来我们做出来确实也如此，我们就可以从里面找到一些成分，比如说三奈酚。宜兰大学研究团队花了3年时间找出银柳的美容成分，尤其能让原本要丢弃的叶子有了价值，达到循环经济的效果。三奈酚呢，我们大概做出来有1.52个 ppm， 就是在叶子里面找到，其他里面反而比较少。好，所以我们反而我们做出来了，这个是叶子磨完的粉末，然后大概反而美白的效果在这个部分比较好。那反之，叶子本来它可能是副资材，但可能有机会它可以用在这个保养品上面。对，那我们就是用花苞啊、树枝啊、树叶的部分来去做这些生意化妆品的开发。农村的人口老化已经不可逆，用创新的技术让农产花卉提高经济价值，走出新的农业契机，才能让三星银柳的故乡再度擦亮招牌。 TVB 新闻于世涵、刘君、宜兰采访报道。而台湾去年的出口额创下了史上第三高，看似亮眼的成绩背后却藏着隐忧吗？因为去年台湾出口金额虽然高达了4324.8亿，但是年减幅度呢也高达了9.8%，尤其对中国大陆出口衰退达到了18.1%。不过对美国出口持续创新高，年增幅度倒是有50%，在新南向更是一口气超过了50%之多。果浆冰块掌握每一分比例，台湾的食品厂将原物料供应到世界各地，也担任业者在口味上的专业顾问。现在也越来越多的国家投入饮料点心市场。美洲来讲的话，可能是像是墨西哥啊、厄瓜多啊、巴拿马，就是一些比较中南美洲的国家，是对我们来说蛮新鲜的。然后欧洲的话，一直以来可能比较大的像是法国、德国、英国，那这是我们前几名的市场。但如果新兴国家，尤其像是如果像西班牙，像是我们的意大利，然后甚至我们有荷兰跟一些捷克、匈牙利。相比东南亚地区，在饮料市场较早起步进入白热化，但欧美地区正处于开发的成长期。那我举例像美国，就是我们这样看是逐年成长的，因为它的跨入这个产业的人是非常多。成长的话，我觉得我们现在保守讲大概是10%到15%的一个成长。我们今年当然我们目标是以20%的一个成长幅度去做。根据财政部2023年台湾进出口贸易的数据来看，显示台湾在2023年出口的数字是史上第三高，但如果和在前一年，也就是2022年相比，却是衰退9.8%。2023年全年出口成绩为4324.8亿美元，仅次于2022以及2021这两年。毕竟疫情期间居家上班的人数多，推升全球对资通讯及电子产品的需求大增，让台湾的出口水涨船高。2024年相较于去年整个国际贸易的成长呢，会非常显著那所以说这个对像台湾这种出口导向的经济体呢，是非常有利的。从去年年底延续到今年，最主要的原因呢，是因为这个 AI 的一个应用，
而且这个需求非常强劲。那此外呢，相关的这种库存的去化，其实在去年大概就是已经有比较完整的这种这个结果啦。那所以说今年开始因为这个库存已经告一段落了，那所以说今年大概就是说整个拉抬力道是强劲的，而且这会特别是在上半年。在贸易比重上，对美国出口持续创新高，2023年12月达到84.9亿美元，年增49.7%，对新南向则超过50%，但面对中国大陆却下滑至35.2%。台湾的这个自贸协定覆盖率不足，所以其实有很多船厂它进行风险布局，分散布局，那可能到东南亚或是南亚，所以说它在那边生产的就不算在台湾的出口的一个部分了。中美贸易战之后，其实有台商回流，还有加上我们本地的厂商不断的在扩厂，所以我们的生产的能量本来就增加了，所以照理说出口是应该要不断的提升，但是呢，我们在2023年跟2022比还是有显著的下降。好，那这个当然是受到这个全球景气的影响。中央大学经济系教授吴大任认为，2022年8月以前，台湾出口平均每月有400亿美元，属于高光时刻，但面临美国高通膨、经济挑战等，要回到400亿美元确实困难。那如果说我们今年全球的经济展望还是比较低迷，我们出口就是还是没有办法回到每个月都是400亿以上，那我觉得对我们的制造业的这些厂商来讲，还是蛮沉重的负担。而根据主计总处预估，2024年第一季出口金额大约是1061亿美元，虽然比2023年首季还要好，但相较2022年的1209亿美元，仍然有10%跌幅，还需要再努力。TVB 新闻林龙石谢丹慈台报道。好，不过讲到减少的一个现象，不知道您有没有发现呢？走在街上，中药行似乎也不断的在减少。根据统计呢，全盛时期全台湾中药行有15000多家，但现在只剩下7000多家。所以想要杀出一条血路，中药行也得转型重生再出发。像是年轻第二代，他们就改走新形态的复合式经营。走进店内，明亮灯光加上一排排崭新商品，有饮品、食补、茶包，看起来就像是一家走时尚路线的复合型商店。画面上陈列了很多茶包组，看起来好像是一个茶饮品店，但是我们往这边看，上面呢其实是一个传统的中药行，透过多元复合的经营，达到转型的目的。各式各样的花茶茶包有不同方向用法，实体店面直接摆设，店内装潢新颖，灯光明亮，不少员工正忙里忙外。这家桃园连锁中药行由第二代简先生接班，有鉴于传统中药行面临生存挑战危机，简先生融合了食补保健概念，搭配现代化的行销手法，将家传中药行转型成功。这样的改变我觉得是一个突破，突破不是说你去换一个包装，你要去突破这个思维，你要去跟上一代，你要去沟通，你要让他知道你为什么要做这些改变。那我们当初我就其实我给他看了很多不同的产业的一些转型的一些好的案例。田先生老店重生转型，将中药行打造食补保健，搭配礼盒行销包装，电商行销因应，但毕竟仍有传统中药行面临极大挑战。目前全台湾约有7000多家中药行，数量只有全盛时期15000多家的一半，而且平均每年600-700家在收店。从以前早期可能旧破破，甚至很多装潢都不敢去更新，那我们一直在不断更新我们自己的硬体设备，对，包含我们会放一些像小冰柜啊这种东西，然后让我们进来的消费者他可以看到我们的第一个主要的商品。我们要把我们的商品去做得更好更完善一点，那新鲜度也是要足够。
尤其是1993年药师法修法，限制以当年2月5号之前的合法中药行业者才可以继续经营。中药商2018年群起抗议，原因在于25年来没核发一张新执照。虽然2019年卫福部公告从事中药行输入输出批发零售业务2年以上的业者，修习中药课程达162小时，可以经营中药贩售业务，至今核准了3700多人的证照，但是传统中药行还是接连倒闭，发照情况不如预期。说在药师这一块，在药师的这一块，能够把中医的药方更熟一点，跟中医的处方先方剂更熟。那目前这个领域是应该是一直是最熟，护理药师跟辅助的一般，我是在不管是从政府端或者是说在学界端，其实都没有缺少人才。他敢走就要走。中药行未来以及少子化冲击，中国医药大学的中国药学系中药资源学系日前一度传出停招，但校方出面澄清没有招生问题，而且停招跟事实不符，每年都会针对系所讨论，有必要就会调整，澄清停招传言。整个台湾在中药行这个产业的发展，确实随着时代的不断的演变而让它的整个产业的这个样貌有别于以往，整个中药行的一个发展上面可能也要做一些转型，才能够办法去因应现在新的一个时代的一个变化。那这里面的转型，其实我们是建议说，整个中药行事实上来讲，可以把它除了中药行的这个传统的这个业务以外，可以事实上也可以把它是不是转型成一些伴手礼的这样一个行号。那这样子的话也可以让观光客有一些选择。我现在在分析母鼠的上机的一个 sample。 系所出路变化多元，加上少子化冲击，中药行出路面临挑战，业者转型求生，多方手法盼望拼出中药行崭新面貌。 TVBS 新闻6号来明台北采访报道。好，另外在过年期间吃太多，担心这个会不会健康亮起红灯呢？当然运动很重要，而且透过跟科技的结合还能够更有效率而且更有趣，像是 AI 的羽球场馆能够精准测量杀球的速度，还有呢 VR 的自行车除了记录速度、心跳跟卡路里之外，还能远端跟朋友连线，不用出门就能一起骑车运动。现在人在室内，不过透过 VR 的镜头就可以发现到他带着我直接在台北市的市区里头骑乘，包含我整个骑乘的速度、心跳以及卡路里都会被一并记录。就算刮风下雨也不影响运动规划，不同场景任你选择，一目拟真程度神还原，还能挑战不同难度。我们是还原真实的路线，所以你在骑的当中，你就会觉得你是在外面骑脚踏车，就坡度会真实的反映出来。系统设定上坡路段真的会让你骑起来变吃力，爬坡照样体验，甚至还能远端跟朋友一起骑，跳脱空间限制。2017四大运之后就启动了一个精准运科的案子，那刚开始前4年其实是在针对竞技运动，我们面向的是全民运动，也刚好因为疫情，让这些线上线下的活动呢，连接的更日常、更客制化，因为民众没有办法到运动中心或运动场馆运动，这些产品跟技术就协助他们在家或者是小团体的运动。虚拟自行车路线就是台师大和国科会共同合作的，从技术市场面出发，结合学界的研发能力，带领运动科技更上一层楼。羽球场上全神贯注，虽然是业余当运动，但技巧提升也很重要，这时介入科技辅助，帅气杀球，球速马上显示在荧幕上，下场后想分析练习表现，所有画面早已记录下来，包含击球数、连击数全都一目了然。职棒大联盟，球速出去就是个标配，看起来就比较嗨，他杀不同手法马上就可以看到那个数据，知道说这个手法的确会比较快，这样对，所以对这种教学训练，学员有个及时的回馈。这些东西其实可以开发，比如说我们的国中小学的羽球教学，然后可以让老师
透过影像让学生知道说自己哪个地方打好打不好，然后透过视觉化的呈现让学生学习起来更有感觉。行政院也看准趋势，挹注运动科技行动计划，预计投入46亿，力促成为台湾下一个新兆元产业，预计到了2026年产值将达上兆。不仅如此，推广国人运动风气才是更为关键。像我们的有一支团队，他跟那个国际残障的桌总就有合作，这样，所以就会有一些这个不管是制度或者是这个技术上面的合作。对于高龄者来说，如何持续的让身体运动啊，减缓老化，那变得更健康，那这也是重要的议题。至于运动员本身的这个资料的收集，协助他竞赛的成绩，或者是在收集他的生理资讯，来减少他的这个运动伤害的发生。这个科技的方法包含穿戴式的、穿着式的这个科技，以及特别重要一点就是智慧场馆。疫情改变生活模式，加速运动商机，智慧场馆、智慧器材跟着崛起，导入 AI、VR、AR 等新科技。政府、产学界看准发展性，创新扩大运科量能。特别新闻连志就宣台报道。Are you ready? 当然，游戏即将展开。只要挑战成功，这些只是冰山一角。没错，快活 ATM 来接招吧。他们就说。